这个中医竟能让癌症晚期的女子活了下来。女子叫朱英英，在24年前被确诊为肺癌，医生说她命不久矣，但如今的她却活得好好的。那她到底是经历了什么，竟能起死回生？在确诊病情后，她进行了一系列的手术和治疗，切除部分肺叶后，但癌细胞又转移到脑部。在不断的化疗中，女子身体越来越虚弱，最终她抱着尝试的心态选择了中医。不料在中医的治疗下，朱英英的病情得到了非常大的改善。截止到目前，已经和癌症相伴24年，身体状况一切良好。而这名医术高超的中医叫徐振业，现任上海中医院大学附属龙华医院。他回忆起第一次和朱英英相识是在24年前的一天，当初他还只是肿瘤科的主任，第一次看到朱英英是他的家人陪同他过来的。那么刚那时候他做的伽马刀治疗吧，伽马刀治疗以后呢，来的时候两个人扶着他走，根本他自己根本不能走，气急气喘，面色呢黄白苍白。除了这些症状，朱英英伴随有头晕头痛、浑身乏力等等症状，足见这长期以来的西医治疗已经对朱英英的身体造成了巨大的负担。24年前的朱英英可以说已经病入膏肓，她完全不知道自己还能有多久的生命。但24年后，朱英英的身体反而越来越硬朗了。此时的徐振业已经是中西医治疗肿瘤的学科带头人，朱英英也已经是龙华医院肿瘤科的老朋友。因为他每隔一段时间都会来这里检查调理身体，因此与医院里的很多人都已经熟识。医院里的医生护士都非常喜欢这个已经61岁的老人，因为他虽然身患癌症却始终乐观坚强，在他身上人们竟然可以看到年轻人才有的朝气。对于这一点，朱英英表示，都是她当年选择中医才有了如今的自己。如今更是生龙活虎，24年前朱英英患上癌症，通过中医治疗，她的病情得到控制，身体也越发硬朗。这天，朱英英再次来到中医院肿瘤科进行检查，经过一系列的观察后，她的主治医生徐振业教授表示，患者目前朱英英还有些脑水肿，但并不严重，这比起24年前刚来的时候要好太多了。非常直观的一点是，朱英英如今生活能够自理，气色完全像一个年轻人，只是走路稍微有点困难。不过朱英英却认为自己的腿比之前好太多了。腿这比原来好多了。这是医生们在检查朱英英的双腿，反应非常精准，甚至比一些没有患癌症的老人都好。想到这24年的患癌经历，朱英英感慨良多。24年前，朱英英才38岁，正值中年的她却被诊断出肺癌。为了不让病情继续恶化，朱英英在家人的陪同下，通过手术的方式切除了2/3的左肺。当时他们想着，肺是有自我修复再生能力的，或许多养一养，肺就能恢复正常。然而上天并没有眷顾朱英英，一年后，癌症竟然转移到头顶上。一直在坚持的化疗也只能停止，医生们表示需要先用伽马刀开掉之后才能继续治疗。我们都知道，化疗虽然能阻止病情快速恶化，但却严重影响人们的身体机能。朱英英的身体也在化疗中变得越来越虚弱。朱英英觉得，如果继续这样下去，可能还不等病发，自己就已经因为身体虚弱垮掉了。而且化疗的费用还很大，她也不希望因为自己一个人拖累了一家人。再三考虑之后，朱英英决定通过中医来进行治疗。于是在这一年的秋天，朱英英见到了同样还比较年轻的肿瘤科主任徐振业。而正是朱英英的这次选择，给了她第二次生命。朱英英的肺癌最开始是通过西医治疗，切除手术和化疗一直在不断的做，却始终没有效果，反而身体越来越虚弱。然而他想起用中医来调理身体，神奇的是他在选择中医治疗之后，却能够与癌症互不侵犯，相处24年，中医是如何做到的呢？当年在看到朱英英的情况后，徐振业决定从扶正入手，适当的用气血的方法进行治疗。世间万物讲究阴阳平衡，在中医慢慢的治疗调理下，朱英英又奇迹的多活了20多年，如今身子也是越来越硬朗。如果不说，我们几乎都看不出来她是一名患癌患者。
如今的朱英英已经61岁，在中医的帮助下，她有信心再和癌症战20年。中医是我国博大精深的文化之一，更是擅长治疗疑难杂症，它的神奇也并非一时，更多的是老祖宗留下的智慧。而我们也希望中医能发展的越来越好，帮助到更多的患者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到这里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